在宇宙中，中子星已经被发现数千颗了，它们在这个宇宙确确实实的存在着。当然，由于中子星太小，直径只有20-30千米，冥王星直径2376千米，在哈勃空间望远镜里看到的也只是几个模模糊糊的像素。冥王星距离我们只有60亿千米，也就是约0.0006光年，而距离我们最近的中子星都有几百光年，当然就看不到了。那么人们又是怎样发现并证实中子星的存在呢？事实上，科学家们比我们想象要厉害多了。这些特殊天体在没有发现前，早就被爱因斯坦创立的相对论所预见。广义相对论的引力场论认为，在极端的引力压下，某些天体会被压缩特殊极端致密的天体。后来人们把这些特殊的天体叫做白矮星、中子星和黑洞。科学家们计算出了白矮星、中子星和黑洞的形成条件。太阳质量8倍以下的恒星在演化晚期会膨胀为红巨星，分成外壳和内核两个部分，外壳会渐渐消散在太空，而内核会压缩成一个致密的白矮星。这个白矮星的质量约在太阳的0.6到1.44倍之间，超过这个质量就维持不了现状，就会进一步坍缩。因此1.44倍太阳质量是白矮星的一个极限。这个理论是印度裔美籍物理学家苏布拉马尼扬·钱德拉塞卡创立的，因此这个极限就叫钱德拉塞卡极限。由于白矮星、中子星、黑洞都是极端引力场天体，因此一旦形成会对靠近自己的天体物质或者恒星形成拉扯吸附作用，它们的质量就会不断增大。当白矮星质量到达1.44倍太阳质量界限时，其电子简并压就支撑不住自身引力压力了，就会发生爆炸，形成一颗质量大于太阳1.44倍的中子星。因此中子星的质量下限是太阳的1.44倍，上限现在没有一个准确数据。根据中子星的旋转状态，大约在太阳质量2.16到3.2倍之间，这个上限叫做奥本海默极限。这个理论是犹太裔美籍物理学家尤利乌斯·罗伯特·奥本海默创立的。中子星超过奥本海默极限就会坍缩成一个黑洞。一般认为，超过太阳质量8倍以上的恒星死亡时会发生超新星大爆炸，核心会留下一个质量在1.44倍太阳质量以下的中子星，而30倍以上太阳质量的恒星大爆炸以后，一般核心留下的质量会超过奥本海默极限，因此会直接坍缩成一个黑洞。是什么力量促成了这些特殊天体形成呢？这就得说到泡利不相容原理了。这个理论是微观粒子运动的基本规律之一。这个理论认为，在费米子系统中，不能有2个或2个以上的粒子处于完全相同状态。简单的说，就是相同的粒子不能挤在一起，它们之间有一种相互排斥力，这种力就叫简并压。粒子物理学已经发现我们世界存在几百种粒子，这些粒子分为2大类，一类是费米子，一类是波骰子。电子、中子、质子、夸克等能形成物质实体的粒子都是费米子，因此每一种费米子之间都存在着简并压，而且1级比1级更厉害。在我们平常生活中看到的所有物质都是由原子和分子组成，这些东西看起来有的柔软虚空，有的坚硬致密，但不管多么坚硬致密的物质，在高倍电子显微镜下都是虚空的空间大于实体，这是因为原子和分子间有斥力。这种力的本质是电磁作用力，只要是依靠电磁作用力支撑引力压力的物质，就是我们通常认知由原子分子组成的物质，而依靠简并压支撑引力压力的物质已经不是正常物质了。巨大的压力才能够与简并压抗衡，在一定压强下，这些物质就会被压缩。在地球上要取得巨大压强是很难的，地心压力是地球上自然压力最高处，达到海平面大气压的360万倍。但这种压力只能把物质压到很密实状态，物质依然是原子和分子组成的。如在实验室制造的瞬间，数百万高压下，可以把氢转化为金属氢，但依然还是氢分子组成。支撑着这种压力的依然是电磁作用力，不属于简并压。只有当压力极大时，分子被压垮，原子也被压垮，这个时候才是依靠简并压与外在的引力压力抗衡。白矮星就是如此。当太阳类演化后期巨大的质量向外膨胀时，核心巨大压力会把核聚变完成后，剩下的一个碳球压缩到极其致密状态。这个碳球只有地球大小，却有太阳质量的0.6倍左右。这时的引力压力达到了地球海平面的11倍，物质再也无法保持原子分子组成形态了。原子被压垮了，但原子核还保持完好，只是外围电子被压得游离了，原来的能级和轨道成为自由电子相互靠近。这个时候电子简并压就起作用了，电子与电子之间的斥力
让同类不相互靠近，这就是电子简并压。依靠这种压力维持着物质一个稳定状态。这时的原子核荡漾在这些自由电子的海洋中，依然惬意地保持着完整。白矮星上的物质已经不属于我们认知118种元素组成的任何物质，原子与原子间再也没有了空隙，原子本身、电子与原子核的空间也被压缩了。这种物质叫做电子简并态物质，其密度达到10吨左右每立方厘米。中子简并压支撑着中子简并态物质。当白矮星袭击壮大自己，让自身质量达到太阳的 1.44 倍时，这时天体内部压力达到相当地球海平面大气压的1万亿倍。这时电子简并压就再也支撑不住巨大的引力压了，电子被完全压进了原子核，与带正电的质子中和，成为中性的中子，与原来的中子混合在一起，整个星球就成为一个由中子挤在一起的巨大中子核。我们知道原子核的密度为1亿吨每立方厘米，而中子星的密度有时候达到10亿吨每立方厘米，就是说比原子核密度还大。这说明中子星物质比原子核还要致密，中子之间的空间比原子核、质子和中子之间的空间还小，但中子星就是依靠中子与中子的相互排斥力，勉强维持着有形的物质状态。这种物质就叫中子简并态物质，不属于我们认知地球上的任何元素物质形态。理论上还存在一种比中子简并压更大的简并压，这就是夸克简并压。如果宇宙中存在夸克星，其上面的物质密度比中子星密度还要大上1倍，但迄今为止没有发现夸克星的存在。一般认为中子星质量大于奥贝海默极限就会坍缩成一个黑洞，所有物质都被压缩到中心那个无限小的起点上，因此那里的密度无限大，温度无限高，并与质量成正比，在起点周围形成一个史瓦西半径为界限的球状无限曲率空间。在这个空间，一切物质都无法逃逸，包括光。现在我们知道了这些极端天体形成的过程和它们的密度，就应该明白中子星为何一小勺物质就有几十亿吨重了吧？其实简单理解就是一个比太阳质量还大，半径有几十万千米缩小到只有10来千米，就可以想象这种天体物质的密度了。其实我们把地球物质送到那里也有那么重，如果把全球70亿人口全部送到中子星上面，在那里强大重力压缩下，只有不到1个立方厘米。1个立方厘米有多大？就是小拇指尖尖这么大。中子星这么小，又是如何发现的呢？中子星半径只有10来千米，如果人们在这种星球上骑自行车，不要1天就能转一圈。而且现在发现的中子星距离我们最近都有数百上千光年，而人类的观测能力比木星还大，距离太阳系最近的行星都看不见，怎么能够发现这么远的小球呢？原来中子星有几大特点，除了本身强大的引力压力，其表面温度可达1000亿到1万亿 K， 磁场强度达到20万亿高斯能量，辐射达到太阳的100万倍，会发出强大的射电源。中子星还会高速旋转，一般都有每秒几百圈，最快的中子星可达2000到3000圈。由于中子星的自转轴与磁极不重合，这样其强大的能量射线就从磁极以某个角度向太空发射，随着星体旋转，就像灯塔一样扫过宇宙天际，但扫到地球时就会被射电望远镜捕捉到。英国天文学家休伊什由此获得了1974年诺贝尔奖。正是由于中子星强大能量辐射和其自转射电脉冲被人们不断发现，科学家们估计在银河系至少有20万颗中子星，迄今为止人们已经发现了几千颗了。